你后悔了吗？没有，只是把你也牵扯进来，觉得很对不起你。我们之间何必说这么客气的话？行了，赶紧走吧。估计此时王宫中所有的精兵强将都被派出来搜寻我们，我们停一刻，便又多几分危险。 追兵！将军，王后，跟我们回去吧。小舅，你快走，我来对付他们。 将军， 王军之命不可违，不要逼我。 住手！你为什么不走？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死。你应该逃啊！我如果逃了，我此生都无法原谅我自己。我跟你们走。好，既不能护你心生，那便与你同死吧。 香炉也是本王亲自为你挑的，可喜欢？真的吗？这是王君亲自调制的。嗯，小舅喜欢，这种赏赐已经足够了。本王以后会保护，不会逼迫你做任何事。 今夜，我准备了一场浩大的游园，为我们整个园里栽满了百合花，寓意我们百年好合。我还命人找了全国最有名的戏班，准备为你唱一出你最喜欢的花本。可惜了。 你没机会看，本王亦没机会看了。你和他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我知道你一直在骗我。那天晚上。 你说你听书听的入迷，但那天整个王城没有一个说书人说了君王和美人的故事。你和他在一起，对吗？是我让叶将军带我走的。为什么那次不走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贪图荣华富贵。 那你之前跟我说的话，都是假话。你说我，就算不得已，你的感情都是真的，真真假假，我懒得去分辨了。你直接告诉我吧，啊？
在你眼里到底算什么？嗯，本王冒天下之大不韪，封你为美人，为夫人，为王后，而你呢？你就是这么报答本王的，你就是这么对本王的。对不起，不要跟我说对不起，我应该佩服你，因为你让我觉得我居然连一个女人都得不到。我的王后之位都没有换来你的真心，甚至是你的良心，为什么要等到封后这一天做这么一出戏？本王在你心中就是一个天大的笑话。你还在想他，担心他，是吗？从一开始就已经错了。你后悔遇见本王，是吗？如果我没有遇到王珏，我就不能救下王珏。我从来都没有后悔遇见过王珏。不想再看见你了。来人，如落叶轻叩城门，我曾傻傻的在等，而那弹指的清风若离别是为了再相认，你是否会放弃我们？愿走出长梦换你安稳，哪怕分身。相见一句喜欢，一生歌手。心若止水，何以止愁？若我曾在你眼眸，请记得别让眼泪带走。原来不许碰他，还不把他押入大牢？母后。